购买了大概1年，整个预期的效果都还蛮好。像我们之前就是有试过不同方式，比如说有去想说，比如说用抽风机啊之类的，我们去到就是附近一个工厂，然后有体验过整个大风扇的感觉，所以我们才决定说，那我们就先改用大风扇看看。然后整体效果的确有符合我们的预期。当初我这边自己也有去比较过，到过3家不同厂商这样子，然后之后会选择克莱斯是因为它的服务。那时候我的需求其实就是它那个电商那个设备，我是要有安全，就是整个那个电线是要是粗的，然后有被铁管，最好是铁管保护住的。跟其他厂商比起来，因为我问过这些，然后就只有他们家有，还有他们的服务就是附近有厂商是可以让我去实际体验的，然后还有一些售后服务的部分，所以我才决定用克莱斯的这样子，会让我感觉比较安心。我会推荐给其他朋友使用，包括年来的一些我们的客户啊，他们有时候会看到，我也会推荐他们用克莱斯。